歡迎收看客家苗路學人。每日嘅行業新聞，客家委員會副主任委員范做明11月11號起三至9時間參加上海客文化季30類開幕活動，強調推動客家文化發展計劃，用客家佔領台灣、福羅客、體現在其客家對客家嘅認同勞動人族權意識。客委會對111年起推動呢個計劃，透過文史調查、教材編寫、老文化活動體驗等方式，加強客家對行業、老客家文化嘅了解、老創新。計劃分做2階段來做，第一階段結合觀光路線、老通化葡萄、漢歌實文，發展悠長體驗。第二階段係行業學校，透過夏令營、老口腔設計，推廣文化認同。113年到114年，計劃新增新北市老南投入，加多年文化教育培養後生人族權意識，促進社區漢下團結。開幕活動對客家美食嘅班子作開始，展現三支講家人從古是老18王公改連家古是等文化新歌，表現北海岸客家文化特色。也宣布114年客家文化活動正式開始。以上係客家苗路學人嘅報道，撒下來教大家基本理解每日嘅行業認同，客家人愛認同自家嘅文化，客家人愛認同自家嘅文化。你學會嗎？下禮拜再來聊。